每年数十万这种长相奇特的生物被抓到实验室用针抽取血液，无论你是否了解这种生物，都应该先好好感谢它，因为它某种程度上来说救过所有人的命。这就是全世界最古老的生物马蹄蟹，或者它还有一个名字后。它们在地球上已经生活了 4.5 亿年，也就是说它们出现的时候恐龙还没有诞生。它们亲眼见证过地球上有史以来最严重的生物灭绝，二叠纪生物大灭绝。当时啊，全世界有98%的物种都消失了，但是后活了下来。过了2亿5千万年，后的外形几乎没有任何变化，并且又在陨石撞击地球后存活。而这一次我们都知道，称霸地球的恐龙灭绝了。经历了几次生物大灭绝的后，如今和他们的祖先从外形上依旧没有太大的区别，这是非常神奇的。因为按照演化论的逻辑，外部的环境一直在变化，而后没有发生什么演变，应该很容易灭绝。难道他们最初诞生的时候就已经足够完美，可以应对所有的生存环境吗？这里啊，我们就不得不跟大家聊一聊后真正的独门秘诀，它的血液。与大部分生物的红色血液不同，后的血液呈现奇特的蓝色，这是因为一般的生物血液中包含血红蛋白，血红蛋白中有铁元素，呈现红色，比如生活中铁锈就是红色。但是后的血液中含有的是血蓝蛋白，是由铜元素构建的，铜在被氧化之后就是呈现蓝色，比如大家去游泳馆，泳池里面加入了硫酸铜，所以水就是蓝色的。后的血液非常的珍贵，一升可以卖到10万人民币，可以被认为是地球上最贵的液体之一。在这种利益驱动之下，后的命运可想而知。那么为什么它值这么多钱呢？1968年，马萨诸塞州海洋生物实验室的两名研究员观察到一个奇怪的现象，后的血液在遇到细菌内毒素的时候会发生剧烈的凝结。可能这两位研究员在发表论文的时候啊，都没有想到过这会从此改变后的命运。这个内毒素是什么呢？我们以前聊过破伤风和肉毒杆菌，这两种细菌啊本身并不可怕，可怕的是它们分泌的毒素。破伤风会分泌痉挛毒素，肉毒杆菌会分泌肉毒素，这都是非常致命的毒性物质。这种活着的细菌主动分泌的毒素我们称之为外毒素。与之相对的，有些细菌毒素不会在活着的时候释放，而是在细菌自身被破坏裂解的时候才会从细菌体内释放出来，这种毒素就是内毒素。再来，我们人类通过对细菌的外毒素进行处理，让它们失去毒性，但是依旧能够让人体产生免疫反应，这种物质就是类毒素疫苗。比如百白破3年疫苗当中就有针对破伤风的类毒素。什么内毒素与类毒素，估计有些观众啊已经被这些名词绕晕了。不只是你们啊，我身边从事生物和医学专业的好多个朋友都分不清楚。总而言之，对于生物而言，疾病大体可以分为两种，感染性疾病和非感染性疾病。既然活在这个世上，就要与各种微生物打交道，后也不例外。他们活了 4.5 亿年，从远古细菌到如今的新冠，后见过的微生物比我们多太多了。那么他们是怎么避免自己被感染的呢？人类拥有复杂的免疫系统，当病原微生物侵入身体，我们会去识别这些微生物，然后组建免疫细胞大军进行反击。如果最终胜利了，我们甚至可以对这种病菌产生长期的免疫力。比如天花，活下来的人就再也不会得第二次，因为我们会储存针对这种微生物的免疫记忆细胞。而后没有这么复杂的免疫系统，他们的免疫力完全靠自己的血液。他们的血液中有一种独特的细胞叫做阿米巴样细胞，当细菌进入到后的血液中，阿米巴样细胞就会触发反应，将细菌周围的血液变成一种凝胶状，通过这种方式可以有效阻止细菌传播开。这种血液凝结反应非常灵敏，所以这一点也启发到了科学家。我们可以反向验证啊，如果我们将后的血液注射到某种溶剂中发生了凝结，不就可以推导出这里面有污染细菌吗？后的血液啊，一下子就变成了一种检验污染的试剂。在现代制药生产中，类似于疫苗、静脉注射液以及一些植入体内的器械，它们必须要保证不含任何微生物。口服药物最起码还是先通过消化道再吸收，要走个流程，所以啊，要求要松一点。但是直接注射的药物如果被细菌污染，问题可就大了。杀死细菌并不是什么难事，人类有加热、辐射等等各种方式，但别忘了我们前面说的内毒素，这是一种细菌死亡破裂后会释放出来的毒素，也就是说细菌死了并不代表这个药就安全了。那么如何检测出这些内毒素呢？以前制药公司的做法都是靠兔子，
由于内毒素是一种能够激活免疫系统的物质，会让动物的体温升高，所以这种测试叫做家兔热源测试。为了测试各种批次的疫苗是否被内毒素污染，就需要先找来一批兔子，打进它们的体内，观察兔子的体温变化。如果兔子发烧了，则表示疫苗被内毒素污染。但是因为这是一种需要注射到动物体内的测试，这就注定是非常耗时耗钱的。而后血的优势立刻就显示出来了，它是一种体外反应，速度非常快，而且很灵敏。于是啊，后试剂逐渐开始取代家兔。到了今天，我们用到的所有疫苗注射液都需要经过后试剂的检测。这就是为什么我要说后几乎救过所有人的性命。这种古老的生物以每年几十万只的数量级带到实验室，人类用针穿刺进它们心脏周围的组织，开始抽取血液。为了保证它们活命，一般抽取 30% 的血液，然后再从这些血液中提取阿米巴样细胞，做成后试剂。从实际操作来看，似乎提取 30% 的血液不会杀死后，好像只是一次简单的献血行为。制药公司说他们测得抽完血的后死亡率只有 3%， 但是事情啊，似乎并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好。一些研究显示，后在抽取了 30% 血液以后，很多会因为失血过多而死亡，死亡率其实可以达到 30%， 并且被迫献血的后活力会大幅下降，交配产卵的几率同步降低。这就能解释为什么如今后的数量急剧下降。这影响的还不仅仅是这一种生物，而是整个生态系统。一些以后为食或者以后的卵为食的鸟类和海龟也因为食物的匮乏而数量下降。不过对于后而言也不全是坏消息，人类这些年已经在加速研发后试剂的替代物了，比如慢慢被大家接受的重组因子 C 蛋白，它可以通过荧光显色的方式检测细菌内毒素。所以啊，人类不再依赖后的血液，在未来是可以实现的。相较于后的医学价值，很多人还开发出了它的实用价值，这是我完全不能理解的，因为它已经通过自己的长相告诉人类自己有多难吃了，也不知道为什么人类还能够入得了口。在东南亚的一些国家，你如今还可以在街上买到，吃法也是千奇百怪，烤着吃、拌饭吃都有。实际上后把壳和肝脏去掉，几乎就没有什么肉了，而且据说味道是很腥的。我要提醒各位啊，后在中国是国家二级保护动物，吃后是犯法的，是要坐牢的，并且后的血液中含铜量极高，吃多了对身体是非常不好的。更加关键的是，有些后是有剧毒的。在亚洲啊，最常见的是中国后，但是有一种跟它很像的叫做原尾后。这种后的体内啊含有剧毒物质河豚毒素。几年前广西有一家四口人就错把原尾后当成中国后吃了，集体进了重症监护室，小儿子和妻子不幸身亡。最后啊，关于后还有一个趣闻，每年到了繁殖季节，雌性后驮着雄性后形影不离，这个时候一抓就是一对，所以啊，他们也被称为鸳鸯鱼，表达这种动物感情非常的专一。但有意思的是，在闽南语中，因为后的发音和猴类似，猴经常用来指嫖客和奸夫，捉后啊，慢慢就演变成了捉奸的意思，这简直来了一个巨大的反转啊。 OK， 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欢迎大家点赞关注，咱们下期节目再见。